人郭彦均一篇很多孩子都走了贴文引起热议，现在行政院长苏贞昌高喊要查办。这种不实的谣言内容相近类似，都有相近的团体有很明显的操作痕迹，我们会加以就责查办。点出不止郭彦均，有不少脸书粉专都出现类似文章，这背后真的是刻意操作吗？根据台湾资讯环境研究中心整理，有25个粉专先后抛出一样的内容，其中19个都在26号的下午3:31发文，格式也一样，会在留言区贴上相同的内容农场连结。但现在不管是抛文的粉专，还是留言中的连结，点进去几乎全删光光，查无讯息，也让青绿粉专直指根本是认知作战，甚至在郭彦均截图中提到某主任4月5号起就没休息过，有医师觉得怪怪的。事实上，有时候儿童重症，我们回头去查就会发现，4月5号到14号没有病人，是全台湾都没有病人，所以这位主任到底在4月5号到14号雇谁，我们就看不懂。直指时间点和实际状况对不起来，但苏奎大动作喊查这个举动引来朱立伦批评没有同理心。如果讲真话要被法办，那就连我也法办。与其在这边针对这些提出问题的人要来刻意的恐吓，倒不如好好想想怎么样把防疫加强。政府如果是用一个这么重的这个手段来处置，其实这并不见得是件好事。在野声援直指苏奎失焦，政院发声明灭火，说院长是忧心社群上出现相同内容时间等不实讯息，表达关切之意，并非针对单一的艺人发文。但孩童染疫死亡再增，民众的不舍和怒火恐怕止不住。 TVBS 新闻蒋慕雨、李挺台北采访报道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